tender structure tongun jiktenana dexulum marikirba consultak tender ton bichuji charmbi ensemble ba tamchid dars qardın savlamaran boçi daqishur bamyadan juni Quatin Chimburgoni Gizonti Prcoson Tugi Mutu Salado Solo Conuzan Dorsimagara Curasa Pamakara Jimbanya Kerna Sozar Nonyo Tirtona Jatsaso Quatir Lama Namla Solva and Zonan Zibi Jandu Chogni tan Tugi Long Tonyam Bin Tangava Naktul Tambarbi Terjuchan Korndi Chukuru Tobel Honchineba Timid Woodzera Javla Sorva and Kipsakum Chindola Gypsy Timid Woodzera to Tuterimzodo Wodsal Honchinam Kinam Juruba Jimmy Labi Javla Sorva and Pabanjik no one Tuji and Triller and Dua Taran do the bit in the Honancho and did sit on the Honchin and Jeruba. Jimmy the Jerry, Mugger, Sorba, and Sister Jerry Chibo, Jevala, North to be one sugar cow, some punch of dingle around to the Jimmy Chiji, one bro, Sorba, and Thomas Avji, Sonia Botona, Mantelman, Ronsman, Ba, Savlama, Dix, Chiji, Tembi, Yemi, Shavla, Sorba, and Sancho, and Kromon, Jeremala, Kamza Chirki, Tombal, Honchinaba, Ardanon, Chudoba, Lim Diletzel. Yerminaka, one boron sorba, and Tongi Gombi, Shanleva, Semla, Po, Semiric, Ton, Jimbi, Ron, Gelaton, Ron, Gombi, Totsaderni, Patan, Hertulitinium, Shadaba, Voyon, Domizela, Umberation, Chivicha, Quatambi, Janson, Sons of the Bar, Savlami, Javla, Sorba, and the Coson to give, Shingi, love the soul. Tongi der gomba tobare singilo rixelon ki jenkam sala pe chuzo domi tumtanyo bad kanza chirke ngoro ro si ho kim chotam bar ngai jizon ja rni distan du jal so carte tane chogmen so so ran kala chirtan ba Tartuk Dorjin Chansaram Gomzada Chiji Poptrana Tisum Sanji Kanjing O Nida Ransum Chirkum Sum Tonza Sav Lama Namla Sorva Shirtrazon Yelna Tabata Non Taranzimbi Semni Turbata Varto Salron Kibara Tixum Dixon Namji Tuji Chindi Ranji the Tolvara Senji Lo Namkatam Yambi Simpson Tamji Tont Yont Brazubi San Giskuji Hirnata Damba Chapter Dorjin Chanchimbo Compons Kitsin Daniela Tobersha Te Tobersha which it Zobachimbo Honchinetic on to tree comes on la Mijalonton. Zimdin dernitem din chaprchi bala tomar laton vartak jonton tamran jugton ton somyo bali titombo laton to soni ani bar jonton shabak kapji ani bar jonton tenela andar zubachim bono chinetik tomoshinan gondur nam somem lama tambi jardin cherta jene jitur to shavanda laksamde Tamoshi Mundu, Tamananga Mundu, Yamlin Music Channel, Nilam Poetry, Sumio Valley, Titombo, Sonia, Nibak, Capri, Niba, Tenila, Lamtam Chirme, Do, Chausan Rovada, Tabachim Bushachim, the same Kidba, Gaskin Digdu Joa, Dorji, Sanqui, Gondi, Tinkin Sosa, Mandel, Dudge, Chixer Tochoba, Cassili Sosa. Stobi Hiranji Lashavi Tabjin Tarsim Laminam Jerton, Tugio Bali, Titombo, Sonia, Niba, Tabachim Bushanchim, so the same keeper.
吃等的来着，等了咱们日落日嘛，都上这么做的什么？把蒙住个还下种嘛，当什么把嘞呢？地东部，你今年少年呢？当什么把蒙住个还下种嘛个搞的，对了，蒙住个还下种嘛的，人家能够蒙住个还下种嘛的上菜了，我们刚才来米家路能够蒙住个还下种嘛的上菜了呢。다 대른 그 값을 문도 금손함이 잘놓은 그 짐지는 그 뭔지 그 합쳐종아다 샤바가 값 문도 금손함이 잘놓은 그 뭔지 그 합쳐종안들라 몸바션 집지 셈던 죽바션 집지 셈질 합쳐종아니오는 그 몸바션 집지 셈질 합쳐종아다 손차르 단 대른 그 값을 죽바션 집지 셈질 합쳐종아다 죽바션 집지 셈질 합쳐종아라 파르드 심바 죽이었는 그 동부 다 르가트 콘도 탄스네 다 테른 그 값스 죽바 히르지 파르드 심바 셰바크 값디스 典礼当然根本上是祈祷，当然根本上是赐予以心相融之加持。愿尽虚空之际，一切有情即生皆能获得十生无知之金刚智的果位。为此，大圆满隆清心地潜心引导文，普现上师言教与潜心备忘录相结合而作宣讲。此又分为初、首义、中、论义、后记义分三。首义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论义。论义乃是大圆满隆清心地供不供之前行，由无等上师无谬之口传而所作之笔录。此又分为三：共同外前行。不共内前行，修自正行之之分，接近往生法分三。而第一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第二。第二又分为诸僧道之即时皈依，驱入大乘发殊胜菩提心，清净委员罪障，年修金刚萨埵，积累损缘质量之共曼斋乐，顿然断除四末之故萨利积累质量，自相续圣起正悟智慧之究竟方便上师瑜伽分六个科判。而第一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第二。大乘之根本发殊胜菩提心引导，此又分为修十无量心、发殊胜菩提心、愿行菩提心之学处分三，而前两者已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愿行菩提心之学处，愿行菩提心之学处于普贤上师言教当中已宣讲完毕。今天是在普贤上师言教的笔记当中宣讲愿行菩提心之学处。普贤上师言教笔记当中的愿行菩提心的学处，有分为圆菩提心的学处或行菩提心的学处。圆菩提心的学处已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行菩提心的学处。行菩提心的学处是修学六度，六度当中的前五度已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第六度智慧度。哦呀，他听了黑了几，我他呢黑了个一吧，那把你有那个同步。那么智慧度有分为本体和分量，而首先所选的是本体。对，他这个跟我的去รับ的所说的语言全部对，这个出生都记得干的呢，出生都就翕下个去这种。第รับ的语言生都就干的呢，翕下个去了。다 딤바 니스 위니 다 딤바 니스 위니 시군으로 뜻다발라 손림 시바 틀라는 다 넘버 위와 소설도 위와 생기지 뜻이지 那么智慧的本体就是即善的辨别法。那么什么是法呢？就是所知法，一切所知法就称之为法。即善辨别呢，就是说辨别就是区分二谛，对二谛做取舍，就称之为是辨别。哦也对，他근데 따르다 딤바 니라 더 냔투다 더 도디와다 다 심점바다 오마와 섬그 다 딤바니라 다 차버 위스르세군우레 더 문전설的점타个等着차버的야크스 对二谛呢，就是说声闻经部众或唯识众或中观众对二谛的这个安立和认识和区别有所区别。哦呀，
다텐디 데른 그 가서 엄마 탄지를 다 데니 위와的셰프캅 디스 而今天所选的是中观阴称派对这个二谛的辨别。呀，对，但탄지를 비 룩제 뎀바 니네 손다 따라 티타라지 탄지를 비 룩제 뎀바 니네 다비 죽발리 ختمك رانجن دفشر کنزب تی تیکان چمرن چلبر چرتین کنزب دینس تبی تیخسون سو شی بی نه زمپا کنزب چرنوبو لا ونبر زمبا مارگ بی چمر چرنوبو تیدغنم根子点把西像那这种。中观阴称派关于二谛诚如月称人士的如中论中说：智障心故名实数，家法有必显为谛。人所名实数谛，所有家法为实数。对于显现分实数的有实法加以单作，以无名所知成为虚妄的一切家法，那么就称之为是就安立为是实数谛的。呀，对，但我们谈起来个电影教育的对，这个我们谈起来个很多考生上级讲起，这个我等大这把是吧来，这谈起讲那的路的那些个人的谈起来是那些。那么应称派的安立就是说的二谛的安立是如此去安立的。那么这个应称派的祖师呢，就有这个胡护人师和月称人师和这个吉天人师。那么此等属于是这个他们所安立的观点，就称之为是应称派。也对，但是谈起来个路叫那点把你跟着点把到东东点把是。第那个大东部东东点把的亲自干那的谈起来个就那里是呢，的华灯大把这把个他人是个那样我们就把个那出生个是呢他们ranjin dipshir kunzu te sone tumug ba tang tumug ba tang taga ranjin driba yimbi shirna na ta timyo na kunzu dimba sen reson。那么他们对这个二谛的这个安立是如何安立呢？就是说，诚如这个月称人士所著述的这个《如中性论》当中说的，智障性故名为实数，也就是愚痴而障自性之故，就称之为是实数的。呀，对了，都木把让人知吧，来根据现在的说，第根据现在的亲自的是那的居嘛，这个吃吧吃吧。天啦son根据点把是的son的son的，或者的这个我们这边呢都son的是。那么就是说，那么此实数是怎么样安立的实数呢？就是加法或者是虚妄，那么现为谛的，就是如是就称之为是实数谛。在这个月称人士的如中论当中，就是安立实数是如是安立的。呀，对。但对到根据点把点啦，养老你是多拉松，这样让这把单儿，一来让你呢，是没去过呢，没着不了，所以吧，老那把有没得过呢，着把也能来松。而这个实数谛呢，就是同样的安立就分为两种，就是说实数有真实数和道实数两种。关于这两种实数，并不像自虚派那样从对境的对境本身的侧面起不起惑而来安立的，而主要是心事有无损害的角度而去安立的。
Oh, yeah, there. Tanti Kaus Tanjirwak Osuk Consultala Yontak Consultana Lobby Consults in the Ninjas. The Georgette Lobby Consultana Yontak Consults in the Yan donors. Te yang lok ni sendo jita na ta karsa ranji patar ta yang tak konzub ta na tarta ke yang tak konzub main basi konre lobby konzub ta karsa ranji pandra zina nawala tomshin ni minik na te Yontok consultant, lobby consulting, Nambarnis Jarner. Te terrain candy Tangerwa consult de la Yonis in Journeritan. Yell wrong in the Flemmerlook on Nata, T. Chaneter, Yon consult Viva and John Maris. 那么此时呢，阴称派仍然对这个实数谛就是安立为这个真实数和道实数，分为两种实数。但是他们的安立跟这个资虚派的这个安立的道真实数和道实数是不一样的。而这个资虚派安立的这个真实数和道实数以对境显现起不起作用而安立的，而阴称派呢，并非是以对境的这个显现起不起作用而安立的真实数和道实数的。哦，也对。لما اللي قوني جابا مجبر صوتي لو نوميتي قوني تنجرنا ريصون لولا غنوبا يوميتي قوني ترتا كنزوتا توندم سيد تنجرنا ريصون 而他们主要是安立，就是主要这个对心事有没有损害，以此角度而安立的真实数和道实数的。哦，也对。다치르시나 록비 컨셉 생기지다는 영어적 컨셉다는 록비 컨셉 세지제 디 탄지르와 그 나바니스든 적거든 디는 그 영어적 컨셉 생기지게 하르시나 올로라 노 먹노바 미바 노미지스 로 노미지 남히 tuk 힐트께바那么阴称派就仍然安立就是说真实数和道实数的。那么这个真实数是如何安立的？就是称为无损于六识的对境，就称之为真实数。哦，对，那是这个耶的杰尔巴，杰尔巴啦，杨德根说的，罗诺基瓦根吉那的拉苏巴，吃比兴我啦那玩意儿。有损心事，也就是因患有这个闲病等造成错乱的事情显现的一切，是道实数。哦呀，对的。罗拉罗诺米吉南希这个耶的杰巴拉，用的根据是罗诺米吉南希这个耶的杰巴生的觉得罗诺米生的觉得干的是呢，但是他为那那个他。wampo sekunera terta la ti muka zug hipsik on te hiba sekunera te la onopa min ta ti nam ki tuk yilt cherwa konba ta te tamchila yont konzub di yont konzub seneris 那么就成为无损值六识之对境，就成为真实数。什么是无损值六识？比如说在眼根或者是眼识之前所显现的这个色，那么对此呢，就是对这个眼识上没有损害的。那么如此般的，就是说六识的对境就称之为是真实数的。哦呀，对。罗诺杰森的人，罗诺杰森的觉得吃吧，这个人呢，对，吃吧。lu nokchit lu chirson ko nanati no pa da jiba ge tarta vak ndar ko chi vakin ji na la su ba chirwi hiba chirwi hingo la na nam log bi kan zub sen ri son ta per na vakin ji na
nani ta yilana te where na tan di stak na barta ta taga tartak di tsukun china chanla nang na jillat son kon ta shiso ko ton la senz no la suba tertawan chulbi hingola no anamna lobby concept series 那么接着就是说，道师术有损于心事，也就是迷乱心事，也就是因患有这个腺病等造成错乱的事前显现的一切，就称之为道师术。患有腺病的这个就是病人之前，那么看见的这个白色的海螺会看见黄色的，如这般的就是说显现，就称之为是道师术。哦呀，对，他concept dembas indicita ndorna yatana son de ndorna aktumu ramjit jibayem bisertana taga chirwayem ba ta testawla nana te concept dembas ti concept dembatala yon ta concept na log bi concept indicita ta अर्नाम की ये चंग से गुनरे नते लोला गनोत बा युत मिल्क चाबर के नते लोपी कंसुल्टा यात कंसुल्ट नबानी सके चाबर तुसे नरेस 总之，就是阴城派所安立的世俗地，只是障之心果或者是迷乱果，就称之为是世俗地的。也就是说，对这个心事有损或无损而安立，就是说安立的两种世俗，就是真世俗和道世俗的。哦，对。taga tondam dimbas ne ta te ancho concept dimbas ta gumi tondam dimbata dimbala arrange patar ta namtron yemen mwi varso tambo nyen nem phak sam ji nyam jog tam thambi yihi sig khtan la phepa yembe ta thamchit tam talwi yihi kilen kandam talwi nelu khtan la phapa phabi ngala kilim mi pana ngana chummi kona yin shison ba jinde ndon ris 那么以上属于是世俗地，接着是银城派的生意地，不像自虚派那样分为这个详实的生意和正式生意。一开始就便觉测复活三省如定的智慧，也就是说，觉测离一切边的智慧，无有一切承认的事项，如云我无成虚过，故无过失，如是所宣本。哦呀，对。ta tondam dimba sing tu jita rauji patar ta namtron yemen ke viva mishi bar sonre ta namtron yemen ke viva sing tu jita karsan nana rauji pa karsan kon da chindu rezina na namtron ke yemen ke nana te viva shi se gonure ta raujin ji dimbar mat pa sing tu jita कोगना रामसिंह जी डेम्बर मार्च बास सिंधु जी ततान कोगना तेग अजु तोवानी दस तोवानी लेचा अजु जन माइन्योस अजु लेचा तोवानी जन माइनो सिद तरताव कोनने ते ट्रिपिकास रंबा ते ओनने ते यारा छद तान थारचुक ते उच तरतक वमा थानजिराता जान रिसों का तरतावला namtron yemen jigonata di namtron sing digita namtron main basi namtron jad jarm jag chabrt yon res nekas 那么生意链呢，不像自虚派那样，就是说相似生意或者是真实生意之分的。比如说相似生意，昨天讲解到这个自虚派的这个相似生意，就是有没有加上只是自信不正念，或者是色即是空，色即是空，空即是色。那么此等此地引导，而最后达到真实生意地，就是阴城派的真实生意地，只是就是没有加这种，就是说没有加上就是这种鉴别。哦也对。ta tilan te namtron yemen ke viva mshipar tombo nyen ta woma thanjirwa ke ta phakbak sam sonjito ta nyan tu ta ran jil shangchip sen khwa si gunria terta ko te phakba sam jyon te nyamjok tam thambar taw ko te tonwa resin mar nowa resin mar li tonwa resin mar nowa resin mar taga ramsin ji tong aris mar ramsin ji tong maris maris
Tirta Kona, Tombo Konin, Tim Pawasam, Nyamjako, Ngote, Chims, Yenan, and the Tirtavala, Yihi Tala Wapper Yimbe. The Ta Tamchitan and the Transigunrea, Yopata, Mipata, Imbata, Mambala, Subandorna, Ta Tamchitan, Tell. The Tangona killing Tamchitan and the Tell. 那么他们根本不像这个自序派的这个相似生意而做鉴别的，一开始就是编具着复活三身入定的智慧，也就是说远离了一切边的，也就三身入定的智慧，并非说是空即是色或者色即是空的这种鉴别没有，一开始就是入定的智慧，觉着一切边的就是有无是非的一切边，而且这种智慧无有一切程序的实相而做这个是抉择。哦呀，对。Killing conduct and nearly Jimbotan Lava Bala, de Nala, killing me by the Kirk, de la Tartak the Rounds Dajar, Namdrunk, de Chisagonerico, Yemen Kaviva, Merced, Tombo Nin and the Nala killing me ban, Nan Jummy Kunayan, so the third avre. Killing me sing to the carriage, Yopata, Mipata, Imbata, Mamba, Tamchikon, killing Tamchitam, tell you, Natala, de Nala killing me basin. Nala killing me ban, yet sing to Jit Tartak Zentio, Gura, Dobi Chitana. Testa Zank, Rana, Guras, Yonerini. Di Gurat maybe Chitala, kill me by the Nan Jimmy Konayan, the Sion Maris. 那么就是根本就没有加上自信或者说生意的鉴别，故就是说我无程序过，就是为我无过，而这个无程序就是说有无是非，就是没有程序，而并非是说我要反驳别人，或者说没有程序，或者别人会反驳我的，我没有程序，并非是这样的。哦呀，对。Then go on the Pawasam Nyamjuk Mola, killing me be Shenna, Taga, Nala killing me by the Nan Kutumi Kona in Senadamato, Pawasam Nyamjuk Mola, killing the Yona, Secondary Yona, third time Dona, Woma Tanjirwaka, Tondum Dimba, the Maris. The Woma Tanjirwaka, Tondum Dimba, Tala Paguna, don't go in the Tartagam Pawasam, Nyamjuk, the Jason Tamba, some good, the Tony Timji Dorna, Jion, Ramasum Juba, killing Tamchit and Talents, Yungon racing. 因此，这个就三身入定的智慧是根本就此智慧此面呢，就根本没有程序的。如果三身入定的智慧有个程序的话，根本不是说是应成败的是一地。因此，这个此面呢，应该是不可掩饰的，远离一切空性和这个缘起，应该是这样此面的。哦呀，对。Yumit the cave lena, Zanji Guru and Jine came in Pats, Maimper, Mubo Yenula, killing Tamchit of Terva. Di Luki Dimba Nipo Sikapa Samji Tatatan Dotos， 并不是因为承认有或者无就会有他众的反驳威胁才无所承认，而是万法的实相本来就是远离程序的。对于二谛之间的关系，中观应成派程序是指二谛之间是指一体的他体的关系。我的他让这个公民对你我这个都把他的等到了。我嘛个等你我他的等到吧，也能理解。上自序派认为就是二谛是一个本体一繁体的这个关系，而下自序派程序是二谛是一本体的关系。我这点把你这个是但你说的到那他呀，他那年头当都对吧的。这个심좀 받아 엄마 그 탄지 따라 지그 좀다 탐치고 오는데 다 디르니 지고 시 건접 dem바다 돈좀 dem바 생두지도 시 잠즈 그 고아데 링고는 리스
以上重述了二谛的汉译之上所宣的声闻或者是经部众、唯识众、中观众的这个资虚派和应称派，那么对于他们的这个二谛的这个见比和这个案例的总的就是应该如实去理解的。哦呀，对，他这样就跟个他定义但了我自己个呢，定义的我怎他他写着那话当多地方你的呢？我们的心怎把你个是个呢？怎他嘛是个定义了，我真是的是。那么以上就是说四个宗派，就是说觉者二谛，就是说有部和经部和唯识和中观众，那么就是觉者的方式，对二谛觉者的方式应该是如是的。哦呀，对，他公比第四是呢的，他希罗拉罗讲的公比第四。腾什些呢？腾就我们说呢，我是公巴啦，去他们去的西巴，去他们去的，因为这个的那蓬勃儿的，这样的那文学你难得为，去到刚是个他们你公故事。那么接下来就要修行的时候，也就是对这个智慧修行的时候呢，就分为如坐和坐间的。那么如坐的所有前心法，就是说完成之后呢，就是进入正行观修的。所谓的一切法，其实就是所知的，就是所知万法。那么这些法可以归纳在这个五蕴之中的。再进一步概括的话，就包括在无情法和行识两者当中的。那么为此就要修行法无我和人无我的。哦，这他公比第三多那，你看了的公比第三那腾什么些这个腾就我做的我是自己人把的恰仓嘛的他给的人把个告诉他做把个告诉他，吃什么就告诉他，什么东西告诉，多那帕尔的人把给的我的那的他。我的公比告诉罗的腾来这呢我做的过的娘的大声讲呢帕尔的人把这个娘是灵果，所以把打的别人个告诉的黑不到呢娘是灵果，腾什么写的，这个人就什么的常识的娘是灵果的意思。总之，修持智慧之时呢，就要分如坐和坐间的。如坐的前行法，就是说，必须要居住前行、正行和结行，也之前所宣的这个布施、持戒、忍辱、精进、精进和禁律。那么此等就是说，在坐中思维它的本体知识，那么前行、正行、结行或者是前行法都完全居住。如此般的今天的这个智慧修持知识，如般还是要继续如实而去修持的。哦，对。他第二我做个人把他们去讲的做送啊打的是，他我是公比黑了公比高深的过那里去他们去西班牙，去他们去开始讲的演这那里，他第二他们去的那蓬勃个那头呢，他去他们去这的真的蓬勃个那头呢的那里是。那么就是如坐前的修行的这个前行，已被这个前行之后呢，就是进入正行的观修。那么观修知识就是所谓的一切法之前所宣办的。那么一切法就是所知的，就是所知万法。那么这些法就是说归纳的话，就归纳在五蕴当中的。哦呀，对。他们去的大家吃的那蓬勃我到呢，但是那云波的。希巴是个人，那啊，他希巴ndar你的呢，到那的曼德巴有马里松。再把五蕴进一步概括的话，就包括在无情法和行识这两个当中的，不包括在此两者当中是没有的。哦呀，对。他的去当刚是个当面个你的公公的人生当部对了，当部个是那是了。那这你别忘的些呢，人啦刚是人啦刚是接下来的，曾经人啦去接下西边，我他妈没办你得了个，今年爬了等着年比，人啦个么呢，我年人啦么呢，我年把的。刚是个得人的意思。
那么为此呢，必须要修行这个法物和人物我。那么首先，如果从决定破除显象为出发点的，就是所说的相续成为人我，相证呢名为这个法。我们从无始以来迄今为止呢，源于认为从今世去往后世的这个云相续，觉得是我，即是人我。哦呀，他这里格个能吃了的你比当不去当刚是那个当面你过的，他去当刚是个当面你过呢当不格个那他格那边你比能吃了你比往的些那是个路的他。进来从那刚这个就下来的从那第人个他那些些个人刚这个进第到了还是这个刚这些对的第两整个人第两整个人是。那么就要修持法物和人物，首先如果用决定破除的相而出发点，那么所谓的就是相续就称之为是人我，也就是说这个就称之为是心事，或者相续就称之为是菩提伽罗。哦呀，对，这个第个下个而能吃些个呢去到刚是个当面的单来拍比较是。第二个下个能吃的泥巴是个那个下个的伊儿是个那个下的当不起个都起个那的是。那么要这个就是抉择法物和人物，首先就要所破的这个相，那么这个首先要认识的。哦呀，对，他第二个下的干的是那能吃泥个呢真的啦那刚是个呀，他那得是你就得了个呢。刚是个得生的，就刚啊个个那是那第真子啦那第人个他那都是个那第么真子啦，刚是个得生的是。那么就是要破除这个就是法我和人我，就是破除的现象，首先要认识。那么这个就是说人我呢，就是说相续或者心事，那么此就称之为是人我。哦呀，对，第三日的。怎么了？去年的算的，个个那第三年的，三年生的就得他一是个那的，第到了他去年的是。那么相知就称之为明，那么相知也就是所指就是说对境。哦呀，对，他他妈没别说的，俺生的就得个那刚是俺生的就得。刚是个得生的，就得起码是鸟刚是个得生的，是呢，我托马没办呢，得工，我得呢，怕了等住年比，碰不过人的啦，我们呢，我年把的，啦，他刚是个得生的，就到那得了，呀，他那人啦，刚是就下把的，上就到那得了是。那么首先就是说解释的是相续，就称之为是人我。人我是怎么样是所认定的呢？我从无始以来迄今为止，源于认为从今世去往后世的这个运相续，就觉得是我，就称之为是人我。哦呀，对，刚是个得生的就对。第一人当那忙人第一说的，刚是个得生的就对了，我是的人真的。第一人当得了，你把有那么的人家。我那我是碰不啦，我没办当，没办当，这个就只那是只那我那我是吧，我也为了我没办对人来说，他的刚是个得生的就到那得来是。那么就是人我就认为是我执着相，他的执着相是没有固定性的。时而说我痛，把云指为我，问他你哪儿痛，回答说我的头痛，实际上是执着为我所。哦，对，对，人家碰不过人来我是，人家说到那的我是的整个那是真的没得那是。有些时候把云指为我，有些时候是分开这个云而认为是我，所以说执着相是没有固定性的。哦呀，
디나 진라 무바 강석 당진 당第1 강석的人类是。那么原因相续执着人我，它的对境就是菩提伽罗。哦呀，对。第大大日子我生对在的大日的干的是呢，我生对的大日的蓬勃我而且第蓬勃我大日个一个那蓬勃我取得个一当，第不等怎办呢？取决得人的事。那么就是我的这个摄施处是什么呢？摄施处其实就是五蕴。那么执着法我的对境和法我实有，就是法我执。对。这样刚说个当真见真当，大把基本让我真正真别，真把人别。同步刚说个大接下来的，蓬勃我不得当，是跟他的。人我执的这个执着相是之为恒常、唯一和自在的，所以首先在分析之时，所谓的人我就以这个五蕴是一体或者是他体，那么分析之时应该这样去分析的。哦呀，对。他刚这个他吸引呢的。得这让我真引发人的蓬勃人，得这让我真引过别，也那蓬勃没得把的嘛，让我真引发人的得这样没得把当的嘛当，让我真正结果的人呢，第二的得你得那得个蓬勃的适当的马祖的认识。那么假设说，就是说，菩提伽罗人我如果是一体的话，那么正如我是恒常、唯一和自在的本性一样，云也需要是恒常、唯一和自性的本性，或者说，有如云是无常、众多和以他的本性一样，我也成为无常、众多和以他的本性。经过这般观察以后会得出结论：我和云不成立为一体。哦呀，这，但的他们的他。这个呢的这个我们现在看是把个高斯的他们知道呢的基本的道路都在这个呢的有那认识。那么此等就是在这个纯属口诀法的这个破除心法当中有详细的。哦，也对。但现在一拿说的这个呢，一了点那么什么马vi dag pombo ta tadat amugna te magmi pena dag zimit tan la pap tene dag mit pombo tsam yotom nyamna dag mit pombo tsam yotom nyamna te xen na majute wembo zug去印尼中的真十八来满的这样的真前面接让人到单来别个这时候接热这看见接那边的那么得到了都跟人说。假设人我和云是他体，那么在地点、时间和显现没有隔开的情况下，需要得到我与云是不同的他体，实际上是不可得的。由此把我觉知为无机的。如果认为尽管我是不存在的，单单的这个云是存在的，当对此进行观察之时，云根本不成立的。那么只要是无情的说法，那就不超出这个微尘的集聚。微尘也必须觉知为无分的自性，再对外界中的显现中的高闪、延饰、放射和这个加载这些现象加以观察。这看见就能变得到了这个。当不看话大为西来，当不看把西日落西的中啊，因别，电话马特别冷，当那看把西把的，耳朵当嘴巴，讲当看起拉手把，
tama dibi ramjin chen diba te sosur hipa na kambar nzimbi lo dogni or do ta sala su baranzan te duttin tama sabba yembe dog sik tawalan sona ti tambo shi shuk sarwa jir shiwe shikdin zin dog zimba dog tene sarwa jir cha tawateo cha jir shina sarwa sarwi shuk shikdin zimba dog ti nangsi shikbo ti shukcha shina shukcha rangzhimi birte jirba yimbe na khiram nyembo le zuk tomba go shik somba tin reson 首先就要深观一间房子。开始我们会执着房子是一个真体，那是未经观察所导致的。如果加以观察，所谓的房子只是石头、墙壁和木料等众多物质聚集就是起来的自信，那是聚合体。如果被剖析开来，支离破散，那么执着房子的分别链自然会消除的。只会有执着土石等等，而把土石等这些物质也是众多微尘积聚起来的。就拿一块石头来说吧，把它分成4半，结果会除去石头是一体的执着，接着把这4半每一半都分成4份，这样一来，执着一半的这个分别链自然会消除的。其中的一份再以方分加以分析的话，方分也称为无有自性，这就是《心经》中所说的色即是空。charwana stomba ni zuso shiba yin nawa yunta sil stombe menta sil de stomba ni le jang zu zen main zu le jang stomba ni zen main no shibe stomba temjong yesel me pi ngi hi chi chi se ta di tang ge ngu ji ge kap se gum gon res 倘若没有这般观察的话，这般分析的话，那么这个房子等形象就是合情合理的。一切皆非的空性中，就是不灭而显现缘起，就叫做空即是色。以显现前出有边，以空性前出无边，就是色不异空，空不异色。由此产生出空性缘起不可分割的定解，升起定解加以修行。那么应该在做中就是以此般而去修持的。哦呀，今天的法就讲到此。哦呀，你看这跟的今南把他们这个大龙养大是这得知的，得知的呢，别人说咱们这个马拉这个线呢，所以大龙也今南把他的这个国大的民族个三辈养起的伊那些，这个这个人个的你们通个呢的呢这把也把今南马多，然后都是因那里今咱们这个。希望大众回去以后多次的翻阅，翻阅以后如果无法领悟，明天可以反复讲解。总之就是说，在做中的时候，光是说是这样是没有益的，在做中就应该这样去分析和观察而去修持。我的tarta zuba chimbuk tawan的tan la phapsi til la te umi rupan的tamchi tawna te jo go niba chen ne de tamchi te hi go se go。那么就是觉在大圆满之见解之中观的这些理论是必须要以此而去觉知的，此等必须要了解和掌握的。哦呀，对，这些人。Sunam de tamchir ziba ni de tomni ni bi janama pamchi jiga nanchi valve chuba chibin sole joa julvare go Oh